首先订阅我们，开始吧。金浩中星星沉睡的森林的气息，花瓣上凝结的星光交响曲。金浩中的剑矢是一首细腻编织、自然之美与爱的情感的歌曲，包含了星星沉睡的森林的气息和花瓣上凝结的星光交响曲。歌颂那一瞬间的美丽，给听者带来深刻的感动。描绘了森林的宁静景色，自然的意象，让人感受到星光沉睡的夜晚的静谧。金浩中的声音如同森林的气息般柔和，给人一种包容自然声音的感觉。这样的自然影像使爱的情感更加丰富，并更深刻地表达出在其中绽放的情感。2. 爱的交响曲渐速。这个标题代表住快速流逝的爱的瞬间。这首曲子像交响曲一样表现出爱所带来的情感流动，展示出各种不同情感的和谐共存。爱的喜悦与遗憾交错，让听者能够共同感受那一刻。3. 花瓣与星光的象征。花瓣上凝结的星光，象征住爱的纯真与美丽。强调爱的瞬间是多么珍贵，表达出不想失去那一瞬间美好的心情。金浩中感性的声音更加凸显了这些象征，提醒住人们爱的记忆将永远存在。结论是金浩中沉睡的森林的气息和花瓣上凝结的星光交响曲，优美地描绘了爱的瞬间。通过自然的意象深刻地传达爱的情感，给听者带来深刻的感动。这首歌珍惜爱的瞬间，寄托住希望那份美好能永远被记住的心情。如果您订阅我，我会更加努力地做好